你玩那鱼一个字儿刷，你知道吧，你就刷就刷就刷，一直刷刷刷刷刷刷刷，能杀人呢就杀人，杀不了人就刷，出黑街，出完黑街出血手，出完血手出春哥，出完春哥出死亡之舞啊，不对，出完血手出死亡之舞，出完死亡之舞就出春哥，出完春哥就出振奋，就是给刷。当你30分钟能六神装的时候，这场游戏也就结束了。一定得补刀好，把补刀给他拉上去。我先给他插个眼，俺们家的凯隐也是刷互刷，刷你不带 TP 我能杀他呀，我有额外的外快呀，我可以有外快，压制力也得有点，稍微有点压制力，奥恩我能杀他，我干啥呀，哎呀，上来丢一个兵，巨魔哪跑了呢？回血。这就有点讨厌了，这工作完成，其实我不太想跟他们刷了，因为我有点生气了，我有点生气了，真的哎呀，这因为我跟他们刷，他们想着赶赶我，你知道吧，既然你不赢，那你们就不能怪我不义了，好吧，我今天我也不刷了，我有点生气了，我要杀人了，插个眼儿的。别气别气，看我一个面子，不行，我不跟他们刷了，我生气了，我这玩个鳄鱼，我带个点盐，非得要赶赶我，那来吧，来嘛，对吧，刀咱也不补了，反正你也不让我好好补刀，我有个点盐，来
打铁吧，我看你能打出什么玩意儿来。红宝石没用。非得不让我玩，非得要赶赶我，来吧。谁也别玩啊，奥恩！今天谁也别玩。回家。先来个这个，再来个这个，呀，钱不够。一会儿来个水银海先，来一首齐亚马特，推下快，整个黑切，出个血手，然后来个死亡之舞加振奋春歌，游戏结束，我们无敌了。快速推线，反正奥恩跑得慢，插个真眼再插个假眼，真假小眼，破败可以出啊，可以出破败，只不过我不想那出那种打法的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不可以出，可以出破败。这玩意儿跑这么快，其实我没操作好，我刚要操作好，妖精应该是死了，没操作好，开大再 W 好了，没玩好，怒气没攒好，他是不是传送好了？几层塔皮了？这那我得绕一圈啊，我这不一定能走得了啊！完了，这层塔皮吃不着了，那能行吗？我贪心，那塔皮吃不到了，那能行吗？不行。哎，推线儿，反正你过不来，你过来呢，你就丢兵。巨魔跑的是真快呀，穿的是真快。我们想追妖精啊，是有点费劲的，知道吧？回家。
妖精这种英雄就只能艾克治他。来继续拆，109刀，11分钟，哎，可以接受。蓝莲汉压对面六七十刀，不错。我马上我的装备就有点无敌了。一些塔也我们拿下。装备一除，11分钟，我已经黑切提亚马特，加一双皮鞋，一个场景。现在的我有如什么呢？帮我想想，有如雪中送炭 ，SKT T1 的 Faker， Fuck you。真是追不上人啊。有如人工养殖个，有如越南养殖个，养殖个。一会儿我跟你们说，他们五个人打我至少得打20秒才能把我的血皮打掉一丝丝，知道吧？我晕着他了。凯也来了，那边那边那边，不追了。那对面这些人咋这么能跑呢？我这怎么玩的？你说我这怎么玩？这一个个的呀，哎呀，这个能跑啊？追不上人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哎呀，乐鱼玩的可太难受了。太能跑了，鳄鱼是真不行，鳄鱼还是差点劲，差点意思。不过20分钟我们可以有携手，加上黑切，加上提亚马特，我们可以用自己的装备来弥补自己笨逼的这个劣势，你知道吧？奥恩这一瞅，这旁边就是有人，你知道吗？这波就不跟他打了，我们撤。其实我一个打俩，现在应该没啥太大问题。只是我不想啊，来个妖精啥的给我杀了，你知道吗？来，别走，来。
投降了。